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FOC Episode 3。今天我们也是照样的要去打仗。练兵，这个制服里，请求，这个我，像你这个的人应该会比较多。电话太小不是病可以上衣服啊大姐要基本不是因为我是东西太烂
但是哦，你们这样子是有一点尴尬的，你知道吗？但是我要看，我怕我被开除了，被开除就是被。升级这个大本营，那一下子。